如果你和我一样未满18岁，请不要订阅该频道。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Yellow Master， 今天给大家带来百名 AV 女优故事的第18集。本片的女主角是由网友点名要求制作的一代冰山美人的代表追名由奈。追名老师出生于1986年，她在2009年的5月份正式出道暗黑界。在此之前，她是一名泳装模特。当时的片商 Mass A 把追名老师形容成会让你想起美竹良子以爱田游的超级新人。要知道，这两个前辈可是美乳和美腿的代表啊。片商给予追名老师这样的名号，足以证明对他的器重。但是正如一些新人顶着小刘德华、小郭富城出道一样，这种过于高调的做法一开始就受到了不少影迷的嘲笑和鄙视。抛开这些枝节不说，追名老师本身的条件是非常的出色的。虽然无法走可爱美少女路线，但却是典型的白富美风格。身高虽然只有150公分左右，但是凭借着小脸蛋和美腿，看上去身材很高挑，这也是追名老师的魅力所在。而且他还拥有着最为协调的依照杯，虽然依照杯在暗黑界还不能进入巨乳的领域，但是他身体很细，视觉上就形成了最大的对比。令人感到惋惜的是，不管是最早的 Mass A 还是后来的 Premium 都没能很好的发挥追名老师的特长，还让很多的影迷都觉得他演技不行，说白了就是表情不到位，一度被认为是新一代的冰山美人。但是追名老师也是身不由己，很多时候他也只是遵从片商给他的定位。比如说 Mass A 就喜欢把焦点放在追名老师的身材上面，为他推出了一大堆的制服诱惑，而 Premium 就想把他打造成痴女，可最终还是失败了。好在追名老师出生于名门事务所 Lotus， 在以不下马作为前提下，把他从专属女优变成了单体企划女优，开始接一些抖 M 的片子，反正就是什么异母、弱妻、不愿意却被硬上之类的吧。由于他冰山美人的特质，拍这种类型的片子效果意外的好。本身身体条件优越的追名老师在找对方向之后，总算迎来了大爆发。在2014年的时候，追名老师终于发行了自己的第一本写真秘籍，这是他出道了5年后才发布的一本写真，那可是花了不少心思的。虽然年龄上是在增长，他的魅力却并没有衰退，全裸就是最好的证明。根据追名老师自己透露，他的初次体验是在16岁的时候献给了他学校里面的前辈，但是他的第一次却是在小学5年级的时候因为滑倒失去的。哎，其实大家也不用太纠结，女人的第一次通常也都是给了滑倒或者踩单车，习惯了就好。出道了6年之后的2015年，追名老师终于被提名最优秀女优奖，这也是对她6年来努力的认可。虽然很遗憾最终她并没有获奖，但正常来说，只要受到提名，自然也就会提升关注度，对她今后的事业是有很大的帮助。正当粉丝期待着追名老师接下来的表现的时候，意外的是颁奖典礼的第二天，追名老师居然在推特上面宣布他隐退的消息。由于事发突然，对于爱他的粉丝来说就如同晴天霹雳，而他也只是留下了一句话，请继续爱我剩下的作品，之后就再也没有发过推特了，可以说是相当干净的隐退。至于是因为没有得奖所以隐退，还是因为身体太疲惫不想干了，这真的就只有他自己知道了。到了2018年，突然流出了他无码的作品，对于很多人来说，这的确是一件值得开心的事。不过从已经回归平静生活的追名老师的角度来看，这是一件相当麻烦的事情。在此也希望片商们有一些的道德操守，不要再去欺负那些已经退役的女优了。追名老师凭借着不亚于模特的身材以及不懈的努力，6年来治愈了许多小伙伴，即使在隐退之后，也有很多人受到他作品的启蒙，希望有朝一日他可以王者归来吧。好了，本期的内容到这里结束，我们下期见，拜拜。如果你和我一样未满18岁，请不要订阅该频道。